近日，知名童星演员林妙可在社交平台上晒出了自己的毕业照，当初在荧幕里那个唱歌的小女孩也长大了，让人感叹时光飞逝。照片中，林妙可穿着一套学士服，将头发扎起中分刘海，抱腿坐在石头上歪头露齿笑，圆脸凸显婴儿肥，露出的小腿皮肤嫩白，肉感十足。林妙可从小就因登上奥运会的开场舞台而一夜走红，也会接一些戏来拍，虽然她身兼数职，但自己的学业始终没有落下。2017年，林妙可最终以专业第六名的好成绩成功被南艺录取。前不久，林妙可还晒出一张探班关晓彤的合照。如今22岁的林妙可已经正式从学校毕业，一起期待她今后的精彩表现吧。